大家好，我是彤彤，这是我妹妹奶油。今天我们要吃马来西亚的肉骨茶。猪脚醋也叫猪脚香醋，是一道山东菜的广东料理，在马来西亚是许多产后妇女坐月子时的养血补品，用以补充流失的养分，与滋补强身。胡椒猪肚汤是健康菜肴，用于脾胃虚寒。胡椒猪肚汤的材料除了猪肚和胡椒外，也可以加入猪肉或猪骨。肉骨茶里有茶吗？肉骨是以带肉的骨配中药包成的汤，而茶制者是源自马来西亚当地一位华人餐厅店主的名字李文定，因为卖该种肉骨汤且味道上乘，而被顾客称作肉骨地巴骨的。福建话中的地的与茶的音近，故后来被称为肉骨茶巴骨的。食材本身并没有茶叶哦。肉骨茶可分为马来西亚的福建派与新加坡的潮州派。福建肉骨茶较重药材味，潮州派的较重胡椒味。我怕辣，所以比较喜欢药材味的肉骨茶哦。肉骨茶是把肉汤煮成更浓稠的肉汁，再添入其他食材，如香菇、干辣椒和鱿鱼干等。这道干肉骨茶适合喜欢味道更咸香浓郁的人哦。与原来的肉骨茶相比，干肉骨茶吃起来更有质感，有更清晰的味道，比传统的更有药味。
的游戏时间。今天要玩的游戏是蛇题游戏，我们要看看谁的速度最大，就谁先闪。游戏开始 ，Go！ 好，姐姐几点？看谁先走。妹妹无敌耶，差点就走了耶。对。哦，姐姐先。宝贝100，听说是谁第一个先，最后一个就是我先。8，姐姐是8。你会甩到几？6，我自己来。这里，差点就到，差点就到你前面，差点就到你旁边。我到31了，好烦哦！我哪会掉下去？这是50哎。7，你是走到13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6、7、1、2、3、4、6、7。我走完了。这个是7，开始往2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我比你快。快点。1，我想要你走到2，你可以走到3、4、5、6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。6。你走到6，比你快。我这个走到5。这个37这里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啊，对，那边已经对了。快点。来过来的是38。我的朋友在哪里？16哎，是一个。好，但是妹妹。我跟妹妹。对啊，到妹妹了。5，不用算，姐姐们帮你。这里1、2、3、4、5。哦，珊太好烂了，宝贝，打虎打不到，打到小松鼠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6，又是6。3，往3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我才想到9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这个是7，你是9哦？对啊，我差点就，我以为我会到80，然后走到100，我就胜利。1、2、3、7呀，6，日记你看，5、3、4、1个5，1个1。好。我多算了，没有。拿到了，来，没关系，放几点5、1、2、3、4、5，差点。我看一下发现。差点笑了，笑了，我这个蛇的脖子好好笑哦，把我笑坏了。我是5，我们3个1、2、3、4、5，我这不是你们是到5吧？我是到5。对，好，到几点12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到他的头滑下去。？9。老哥，你在下面干嘛？宝贝。
5，老弟5，老弟5啦。好，到妹妹。 1、2、3、4、5，哦，妹妹要滑。啊，60，我又滑过去了。老弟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老弟。但是他的舌头好多的背后变直了。哦，我也是，我的臭脚丫也变直了。我也是，我的大腿变直，我头发也变直。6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我的朋友在哪里？在这里，在这里，我的朋友7、8、9、10、11，我是11。大家不用算我几集就知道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，完蛋！耶，我跑到你上面了。好，多少姐姐？10哇！ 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哎，你反了哦。你原本在哪里？你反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你在我前1啊面。，1还是10？不是，还是10。